咱到关心族民囡仔多元文化体验营，伫趣味课程之下来展开，带动趣用细塑胶杯啊、做锅啊顶，甲制作沙画，感受爸母细汉佚佗的心肝，后来教导因无共款各界的囡仔官，伫搭配舞蹈之下，轻松快乐来学习。活动都是结合了原生国的一些文化，再加上我们本地的文化之后的融合的一种新的文化的形态。那目前在教育部与内政部都非常重视我们这些新移民的子女，希望推出过更多元的教学来充实这些新移民子女的成长。淡大关目前新住民的囡仔大约8000多位，为了要让小朋友来熟悉家己家乡的文化，并且认同。所以利用休假期间举办文化体验营的活动，不管是制作囡仔册、讲故事、跳舞，阁算是简单语言教导，让家长人感觉真有意义。进行文化的传承以外，也来促进亲子的感情，很有帮助了。他就是他不会排斥说妈妈是哪国过来啊，然后就是说妈妈在讲什么话我听不懂啊，对孩子觉得说哎。其实妈妈也是跟台湾的妈妈一样啊，就是怎么说，就是他们可以了解你们的，可以了解我们那边的文化，还有就是那边的习俗，觉得很好啊，可以有可以学很多语言啊之类的，而且还有很多朋友。主办单位指出，这边参加的小朋友有38位，课程是真丰富、真趣味，希望予参加的学生囡仔有一个真充实的假期。毕业为我，主持人。记者林雨欣采访报道。